我心疼所有的人，我觉得这件事情真的，大家都很辛苦，然后都很希望这个事情尽快的大家都平安度过这个风波。明年要举办自家唱片公司的音乐节活动，陈子鸿不免还是被问到九月曾出席徐若瑄邀请王力宏也赴会的聚餐。陈子鸿说，当天大家互动很正常，平常跟力宏。比方说我们有约谈事情或什么，都是没有看到他的，我没有见过。陈子鸿跟王力宏多年好交情，但从没见过李静蕾，搬开两人社群，共同好友不多。李静蕾20号上午曝光，前一天他整天都在尝试跟王力宏联系，但对方完全不接，而且光下午就打了5通电话。后来王力宏说有一个指定的人加入对话才愿意联系，但李静蕾跟那个人通话以后，他依然不愿意通话，这关键有人是谁成了谜。JJ 林俊杰、黑人陈建州等人现身王力宏自家豪宅，每年举办的王家圣诞趴以及生日聚会，同时会看见李静蕾跟王力宏身影，私下聚会却不多。而林志玲结婚时，也只有李静蕾单独出席。林静蕾私下常跟一票闺蜜相聚，跟侯佩岑、陶喆的老婆 Penny、 江佩蓉、 Janet、 徐伟宁都有好交情。王力宏则是跟黑人陈建州、章子怡、萧亚轩、陶喆，也跟林书豪熟识。这个家有打气过，那一标准的问题。对这段的话，您他现在最近您会不会给他加油打气？跟他不是朋友吗？那怎么回答像现在问题？对，我们还是比较热之间向上关心可以吗？日前确诊的林书豪首次公开露面，染疫期间王力宏第一时间祝他早日康复。被问到对方的话题，林书豪看起来欲言又止，无奈被工作人员阻挡。王力宏、李静蕾的对簿公堂，如今还得有朋友介入协调，身份更是引起外界好奇。TVBN 新闻。上面是洪一婷 SNG 小组台报道，请支持一个专门报道国际新闻的全新 YouTube 频道 TVBS Plus， 扩大视野，掌握趋势，请订阅并开启小铃铛。